相信有接触过高尔夫的观众朋友都知道，高尔夫其实是一种很精密的运动，想要打得好，这之中的奥秘可是相当多。今天我们就请到超过30年教学经验的超大咖讲师，来为大家讲解高尔夫挥杆的基本三大原则。他就是第二届长春协会理事长沈忠贤老师。我在这边提供各位球友一个建议哈，我们打高尔夫球，我以我的经验，它有三个重点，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三个重点。那第一个重点就是我们的站姿跟握杆，哦，这个一定要把它做得很漂亮。至于过程，那个当然会老师来教，但是重点就是第一个，你要把站姿站好，你这个握杆要握好。那我们通常在打球的时候呢，你的站姿可以以你的肩膀的宽度为这个宽度哈，比如说你的身体的宽度，你把这个脚的宽度站出来，哦，站出来的时候，你的身体的形状，屁股往后翘，哦，这样就这个位置，哦，就站这样。那第二个重点就是你把手往前推出来以后，大概在你的下巴这个地方，在你的下巴的这个地方，变成这个握杆的位置，就要握这样，哦，就把它握好，就握这样。所以身体的形状，这个握杆就把它握好。它的握杆哦，一般它有弱势、强势，哦，那大致上我们一般学习的杆子哈，的握杆的方式就是你把那个掌心打开，然后这样微微内盖，然后重叠。握拳头，哦，这个就是一般最常用的标准握杆。那有的人很喜欢把他的那个左手盖得很多。那我打球这么多年，我不建议说这个太强势哦，因为强势有时候会造成力量比较大，没有错，但是可能的误差会比较多哦，所以尽量还是以国标准化为原则，直线。微内盖，然后你重叠以后握拳头，这个就是一个标准握杆握法。第一个重点就是这样完成。第二个重点就是我们上杆的挥杆平面。那你不妨在练习场的时候，我提供给你们做参考。你把杆子放在你这个轨道上，那你站好以后呢，你把这个杆子顺着这个轨道。顺着这个轨道走，那你左过你的右脚的时候，沿着这个轨道往上提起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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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提到这里。那打高尔夫球，这个上杆轨道对，下杆成功几率就比较多。那上杆大致上哈，你摆下去以后，哦，你这杆子的平行线，你的平行线这边哦，你把它架一支杆子在这里，好，然后你上杆的时候，你就顺着这个杆子，但是你到通过你的右脚的时候呢，你要把杆子往这个杆子这边竖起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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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要竖到这样。那最主要是你这个肩膀也要跟着一起转，所以你启动的时候，它不是手动，是肩膀动，是肩膀来带动哦，肩膀来带动你的杆子。那你屈腕的话，屈腕上来的话，你在下杆的时候，它会加重那个甩杆的速度，所以必须要屈腕。那屈腕，到实际上上来的时候，这个位置以90度水平线为标准，上来这个杆子以水平为标准，哦，这个差不多一个水平就可以，哦，也不要太下去，也不要太陡峭，都不好。那第三个重点，当然就是我们的下杆。那下杆。你是从哪边上杆？那一定要从原来的路线下来。那怎么下来呢？你在身体还没有动以前，你要感觉上你的杆子要从你刚刚上杆的位置，感觉上往下放，往下放，又放回你原来的轨道以后呢，你把身体前置转回去就好，这样转回去。所以打高尔夫球，你准不准是来自于这个挥杆平面。你下来，你方向好不好，就是来自于这个挥杆平面。
哦，你这个平面你上来对下来对的话，肯定这个球就没有问题。那距离远不远，就来自于它的转动速度。哦，这个就，哦，距离是来自于它的下来的转动速度要快。那准不准，就是由你从哪边上来，你杆子一定要放回轨道以后，那你在这边你下杆在放的时候呢，这个时候它这个臀部会自动旋转。哦，这个是一个自然动作。比如说我们在丢东西的时候，我们在丢东西射东西的时候，你没有刻意去转这个腰，但是你要丢以前，它这个屁股就会，这个臀部它就会扭动，哦，就不能往侧移，侧移是不对的。那下来这个臀部会一点点往内转，对，所以说你在下放的时候，这个杆子下来的这个臀部它会让开，然后这个时候你利用身体把它一直转，那一直转的当中，你不要刻意去打它。它这个杆子你一转的话，杆子会很快的速度会通过你的球，去自然去碰到球，它会做一个非常标准的完成动作，连收杆，它会变成一个非常棒的一个动作。通常初学者大部分都会挥下来的时候，杆子都会跑到前面，因为它会提早用杆头来打球，实际上这样是不对的。那最好的时候是杆子下来的时候，杆子要在延后，那延后这样，杆子才有这个力量。那一般初学者会打不到球，因为他会想说，我这样下来是杆面是不对的啊，哦，他不敢用这个方式去打，有他的自己想法，他会用杆头去压那个球，所以这样打起来的话，那个球就东倒西歪。我反而没有力量。那当然里面有很多细节，那在那个老师教的时候，这个细节每个小部分老师会来提醒你们。但是三个重点就是我刚刚讲的，第一个就是你的站姿握杆，哦，这个形状要出来；第二个重点就是这个轨道，我从这边从这边上来；第三个重点就是从轨道回来转动去完成那个打球。这是高尔夫球三大重点，我提供给各位球友做建议，谢谢。